我们更加的激动，说江苏文这个行业可以再来展现我们真正的实力的时候。中华民国保全商业同业工会全国联合会理事长张达昌在一年一度的全国保全日当中一上台就强调保全业对民防跟国防安全的重要。这一场2022年全国保全日的活动12月30号下午在台中市乌日区珍爱花园饭店举办，副总统赖清德、内政部次长陈宗彦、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立委黄国书以及地方政要都到场参加，还有马来西亚、韩国、越南、美国、印度跟斯洛伐克等六个国家的海外贵宾出席。在张达昌总会长致欢迎词之后，副总统赖清德也上台致辞，表示要捍卫台湾安全，也要保全人员的动员。他支持保全业要加入国防安全民防体系。是一年一度的全国保全日，我们张理事长领导有方，特别率领团队举办全国保全日，我非常荣幸得以受邀参与今天的盛会。首先，我代表蔡英文总统感谢啊，先祝福啊，我们全国300,000大军啊，这个全国保全朋友们佳节快乐。首先，我先代表立法院谢谢啊，达昌理事长所领导保全所有的从业伙伴们，在疫情期间，我相信无论是疫情的一开始，甚至到后段协助政府整体对于公寓大厦这些确诊者这些送药或者一些相关的资讯的传达，我相信保全业都跟整个防疫团队站在一起。出席保全日的外交部无任所大使林佳龙高兴地说，31年前保全业法公布实施，疫情期间保全人员全力付出，展现保全业的重大贡献。随后来到现场的台中市长卢秀燕一上台就颁奖表扬绩优保全人员。卢秀燕也说，台南发生外籍女大生命案之后，她协调九家保全业者加强校园内外的巡逻，可见人民安全也需要保全人员。大家多处为警民合作守护治安，治安的工作不是只有警察要负责，也不是只有政府要负责，需要警民合作，公私协力才能够做得好。张达昌理事长有提到，随着时代的进步，我现在平战结合，其实民防、消防跟国防其实是一体的，所以我们怎么样能够全民，能够这个很快的时间来保家卫国。保全工会联合会理事长张达昌在会中不断地强调，感谢政府单位跟台中市警察局的指导跟协助。张达昌也说，光是2022年全台湾的保全人员协助警方破案跟预防犯罪危害就有44件，将来也会秉持警民合作共为治安，带领保全业一起努力。记者陈文旭、萧佑京台中报道。